分坍塌，桥面断成了4节，画面非常吓人。当时桥上有汽车经过，跟着坠落，估计至少有20个人掉入河中。当局封锁现场，紧急救援。 凌晨，在美国巴尔的摩的交通要道法兰西斯史考特基大桥，一艘大型船舶缓缓从桥下经过，突然间桥梁坍塌，从画面左方的桥墩开始，如骨牌一般一节节断裂，桥面掉入河中，溅起大量水花，冒出黑烟和火焰，过程触目惊心。We're right next to the Key Bridge. All them people on the bridge just died. 目击者拍下画面，不敢置信。据了解，一艘悬挂新加坡国旗的货轮达利号一头撞上了横跨马里兰州外巴尔的摩港的大桥桥柱，桥体不堪冲击，在10秒内坍塌，至少断成4节，导致多辆汽车掉入水中。海岸巡防队和潜水员已经出动，正试图营救至少20个人。The Patapsco River this time of year might be 45 degrees or so. It would be a really urgent search to reach people who might have, 1 to 3 hours in water temperature that cold. 而在大陆武汉街头，洪田巨响，地面突然爆炸，沥青被炸飞，喷了好几公尺高，伴随火光和浓烟。乍看还以为是路面埋了地雷引爆，其实是高压电线掉落。镜头转到巴西，一辆机车飞速行驶到了路面，没减速，迎面撞上直行汽车，骑士被撞飞，在空中翻转3圈半，当场重伤死亡。大陆江苏一间百货公司地板突然塌陷。 原本一名女顾客在逛街，脚下裂出大洞，将她吞没，2排衣服也跟着坠入。业者声称是装修施工影响，但外界质疑根本豆腐渣工程跟纸糊的没两样。记者综合报道。